口味秒杀吉某家，我劝你没事别做我这土豆泥肥牛拌饭。口味秒杀吉某家，劝我别做的土豆泥肥牛拌饭。夏叔，我真的忍你好久了。等一下，大大的土豆洗一下，切成块。这个土豆怎么还有屁股呀？我这削了皮，给它贴成块儿，上锅蒸20分钟，蒸到粉粉烂烂。哦，好像已经好了，已经好了。滚烫的热水去掉肥牛里边那些腥膻味道。哇，就这个肥牛拿回来了，哇哦！一把的全部，哎呀，刚忘拍了，一把的全部丢到热水里啊，血沫子给焯了，焯好的肥牛放过来。下料顺序极其讲究，胡萝卜，洋葱丁儿，往里来点油，胡萝卜、洋葱。姜蒜放炝锅，洋木耳、蒜蓉，沙粉粉的土豆丁儿往锅里边一放，蒜蓉放一个我这个冻蒜，姜末实在是不爱吃，咱们少来点。炝一下锅，土豆给它倒进去。哗啦一盘花椒酒，哎，还真买了一花椒酒啊，来一圈。生抽、酱油、鲜酱、蚝油、松仁调味料，进锅放的黑胡椒一定得是现磨的，加上点不要钱的自来水，老抽红的颜色。生抽来一圈，蚝油来一圈，来点松茸调味料。哎呦，这个太大了吧？哦，可以。现磨的黑胡椒，要点电费的自来水，没过食材，老抽上个颜色。肥牛闪亮登场，轻轻的把肥牛往下按，超多的肥牛闪亮登场，把这个肥牛往下压。喷香大米饭一盖，撒点小姜葱，葱哥爱吃的小芝麻，中火焖它1分30秒。米饭，这怎么盖？刚切的葱花、芝麻，盖上锅盖，中火再焖它1分半钟啊！再次打开，哇，这也太爽了吧！哇，肥牛饭盖肥牛，我给它拌一拌。天哪！哇，饭盖肥牛，哇！再来点小葱花，受不了吗？你受得了吗？还有点烫啊！你尝尝这把肥牛吃吃。不是，这是拉的。哇，上蘸勺，这不得上蘸勺吗？天上，哇，自己做每一口都带着肥牛。哦，我没有加糖啊，我加糖了吗？竟然是鲜甜的，这才是真正的肥牛盖饭，肥牛的量明显比饭要多。个人做，谁吃谁迷糊。我不知道那个甜来自于胡萝卜和洋葱，梅子还带着那个土豆的绵绵沙沙，我的妈呀！求求你们去做好不好？求求你们了！